22号早上，台东县体育馆涌入了平均65岁以上长者。这一次由台东县政府社会处主办，活跃生命，挑战自我，长青铁人三项，所有参加老人会队伍当中精神抖擞的展开序幕。担任大会主席的赖顺贤副县长表示，老年生活就是要活动活动，要活就要动，而老年生活除了运动之外，一定要保持心情愉快，常跟同伴参与各类的活动，像是长青运动会，大家齐聚一堂话家常，并借由趣味赛活动筋骨，心情常保愉快。社会处处长辛进强表示，有今年办，那因为我们今年我们有做另外的一个思考，通常我们每年、大概都是在重阳前夕，我们想说办一些活动，让我们萤火族的这些长辈能够多活络一下筋骨，不会骨头会生生、然后就是类似伴着这样的一个气味竞赛，就是对老人的这个心肺功能也有所帮忙，也不适宜太激烈的一个运动。那通常我们这个运动办下来，我们都有十几项的气味竞赛，可是今年我们比较不一样的就是我们所谓发明的这个所谓的铁人三项。那铁人三项基本上就是仿照这个真实的铁人三项，不过呢只是在地板上完成那些动作而已，所以不会修操的，对吧？对对对，就是讲吼，袂真正骑车、风鸣车去外口，真正落水去游泳，反正一切就是在地板上去模拟。那这些老人也可以充满的趣味，让我们这些资深的国民也能够享受这个一天快乐的时光了。大家听到了铁人三项，可不是真的铁人三项，而是趣味竞赛，可别误会哦。接着安排由林廷瑶老师带领的长青体适能健康操，以及由吴正英教导的太原关怀据点文俊舞蹈表演，相当精彩。高伟明温格的报道。